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实招聚焦。如果看我节目有一段时间的朋友，我们在去年讨论有关去年这个时候，时间真快。1月6号委员会，当时呢，为了调查川普在1月6号国会事件当中的故事，我们当时跟大家说了，他一定要寻找好莱坞的电视这个制作片，来透过视频做出令人震撼的现场效果，对吧？这是我们当时明确讲的。所以这种东西的做法本身呢，是相当卑鄙的，完全这是一种迫害，跟这种做法是卑鄙的。我们当时并没有想太多，我们只是说，当他事情这么做的时候，好莱坞都是左派的，他就会这么来。结果昨天晚上被人家查出了一个证据，就是涉嫌1月6号委员会的有很多东西就会被质疑的。那原因就是1月6号委员会整个1月6号发生的事情的原片已经到了麦凯锡的手里，那原片又透过麦凯锡已经放到公共环境中，那我们没有看到原来放给的这个卡尔松如何处理，没有。卡尔松现在非常安静，没有消息。在这么一个背景，在这个背景之下，人们结果后来发现了这个Just News 本身发现了一个问题。Just News 呢，他的创办人是个律师，是川普的朋友，所以在这个背景之下，他应该是在查阅一些原片。这个人比较聪明，他查阅原片的时候，他去针对了1月6号委员会拿出的视频内容，他去查原片了。那他肯定是1月6号有那个拿出的那个证据本身有他的时间段哪来，他肯定有几点钟国会第几号镜头当时拍摄的状况是什么样，他为了证明川普是有罪的。那结果他们Just News 拿到之后呢，他就对比了相关的片子，结果他发现了一个问题，他说原片就是原始资料的编剧是没有声音的，所有监控系统应该都没有声音的没有声音。那没有声音只是记录图像。结果在1月6号委员会在去年这个时候，在国会播放的影片，在指责川普阴谋计划、亲自推动、鼓励，然后暴徒冲毁国会的，他释放的同一个影片中有着声音。那声音呢是效果的，打破柏林什么这个就是怎么冲呐喊杀呀，完了肯定是这个声音，让人听起来就是非常揪心，非常的效果。我也这词儿都得这么用，非常的效果。那因为1月6号，因为这个 Just News 的记者呢，他具有一些法律上的他有一些背景，他意识到有问题。因为1月6号委员会是国会的，它的成立的一切是在立法系统上来的，那所以它的委员会相当于法庭拿出的证据必须是原版的，对吧？原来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的。你啐了一口痰，你只能不许动，说我把痰给归了，这不灵这个对吧？说我擤了个鼻涕擤出来是什么样就什么样，不能再动，这叫证据，对不对？道理很简单，你看那个枪击案，说抢劫了，他就拿那个小画一个圈，这儿有颗子弹弹壳，画一个圈，插个小形，那儿画不能动的。拍完片子，相互的关系都拍完了，这种360度或者8个方位角都拍完了，片子都拍完了，东西都留下来了，才会把这东西拿走。这是证据，你要知道这是证据。证据干嘛使？恢复原状，对不对？恢复原状。而证据既恢复原状，同时要向人们要向法庭的人去提供让法庭的人陪审团做出正确的判断，就是他没有任何外界情感上的干扰。
但是当你加了效果的时候呢，就不一样了，当当，对不对？鬼来了，都是这个，对不对？所以音效在电影中是非常不得了的一件事情。拍好了片子也是这问题，那结果民主党就加了音效了，对不对？那一加音效，这个新闻的人就不干了，说这不对，这个你要演电影那肯定没问题，你现在在这国会放，你加了音效了，篡改证据，篡改证据是重罪，因为你要把别人判成有罪嘛，你要试图左右陪审团的人的观点看法。那地方国会没有陪审团，他在向全国这个播放嘛，你在左右玩弄全体美国人民的情感、情操跟判断力，我操，开玩笑，那下不来。所以这件事情这么出来了。这一出来呢，那 Just News 就给报了。1月6号委员会涉嫌篡改证据，这是大罪。即使罪过多大多小，我们不知道他应该怎么算，应该到时候谁办这事儿，咱们不知道。但是呢，他是欺诈的，那委员会本身的信誉就被改变，因为你的目的是什么？你为什么要修改证据？那你这些人懂得不懂得基本法律？那结果他们就采访了德肖维茨。那德肖维茨是全美国公认的数一数二的宪法学者，他是民主党人，但是他崇拜证据嘛。他说如果这事儿是真的，那这事儿就大了，他可以废掉1月6号委员会。再严重的，有人应该蹲监入狱的，这是绝对不应该发生的，也不能够发生的。但他如果真的发生了，这是大错特错，这是蔑视法庭、羞辱法庭，他基本就这么评价。那这个内容就这么来的，所以这里面他就讲述了说，这是制作了一套戏剧性的蒙太奇的效果。那这份效果是出现在1月6号去年6月份的直播上，就是在当时直播跟播出相关内容时呢出现的东西。而多位现任跟前任美国国会的警察官员以及主要的立法者跟国会助手都证明，实际原片是没有任何声音的，声音是被后加入进去的。好莱坞的大片。那1月6号委员会的前发言人说，他证明说这个片子本身呢原来是没有片子的，是他们配上去的。在国会电视的警察的闭路电视上，这2段内容都没有声音，全都没有声音。所以这是，而你可以他就讲述这个编假的过程、造假的过程了。然后现任的共和党主管的叫众议院政府小组委员会的主席，他抨击了这种做法，而且他想调查公共事实的状况。那这个人叫 Barry， 他说美国人民想知道真相，委员会花了1850万美元，他们只是为了要去反川普而存在，创作了一部好莱坞的作品。那这是不应该的，这是对普通人的一种，这是对公众跟普通人的直接的这种侮辱是。然后他就讲述这个原片的来处，讲述了他应该做出的内容。那他说，安全影片中检视出来美国的相应国会的这种全图片显示大厦本身同样所有录像片都没有声音，都没有声音。所以他们就讲说，既然没有声音，你到底谁加入的这个声音？这是一个巨大的问题。这篇报道写的非常长了，因为 Just News 本身它有一种法律的背景，所以很多记者可能是他的背景，这样的背景。那这个背景他们在写新闻的时候呢，就很难是新闻的言简意赅，更像法庭上的文件，就是很多细节，张三说什么，李四说什么，哪天说的，他很多细节。哈佛大学的教授
德肖维茨表示说，如果被篡改，公众又不知道，那国会必须进行调查跟法医检验，那它将造成，如果是真的，是巨大的影响。他们没有告诉公众的状况，而做这件事情的检察官跟律师如果故意做的话，将被取消律师的资格。如果有人把这段东西作为证词，这就是欺诈，这是作伪证。我们应该毫无疑问的从法医角度去证明这一点，得到证据的本身。证据上任何添加，就多加一个词，少删掉一个词，都是错误的，都是篡改证据。这是法律的严谨性，这是一个严重的道德问题，一个法律问题。所以这就是这是我们看到的本身的德肖维茨的评价。所以现在看来呢，他肯定是改了。所以德肖维茨就说，你要追头，谁改的，谁下达命令，他为什么要这么干，为什么没有免责声明？因为如果他加生效了，他要跟公众说，我这是加了生效，原片没有。感谢朋友们的支持。